每年的12月4日为我国的国家宪法日，但要搞清楚宪法是个啥，不妨先来举个例子。大锤是一名优秀的待业青年，他收到了一家公司的 offer， 这家公司许诺他升职加薪，当上总经理，出任 CEO， 迎娶白富美，登上人生巅峰。于是大锤想了解这家公司的股份类型、部门设置、盈利结构、员工福利，好确认他是否能够升职加薪，当上总经理，出任 CEO， 迎娶白富美，登上人生巅峰。这时他应该阅读什么？没错，公司章程。那国家有没有公司章程？有，那就是宪法。宪法规定了国家制度的原则和国家政权的组织以及公民的基本权利义务等。比如中国宪法就规定我们的社会制度是社会主义，并确定了中国共产党的领导。一个国家是搞众议院、参议院还是搞人民代表大会，他的人民有啥具体权利，你说了不算，我说了也不算，韩国人说了更不算，宪法说了才算。宪法也是一种法，它是一个国家的根本大法，是这个国家一切法律的基础，任何法律和规定都不得与它相抵触。相比于其他法律，宪法的修改门槛更高，难度更大。比如某岛国叫着修改某条宪法，叫了好几十年才算有所进展。19世纪，中国这只沉睡的巨龙被西方的坚船利炮轰开国门，西方的技术与观念如潮水般涌入。在这股潮流的影响下，康梁等人虽然搞不定老佛爷，但是清政府迫于世界大势和民众要求，颁布了近代中国第一部具有宪法性质的文件《钦定宪法大纲》。只不过这只是昙花一现，革命建国的道路坎坷不平，真正意义上独立自主的现代国家终于在1949年诞生。新中国成立前夕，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所通过的共同纲领起到了临时宪法的作用。到了1954年，新中国终于迎来了自己的宪法处女作，此后又先后起草制定了七五宪法、七八宪法和八二宪法。我们现在用的就是经过数次修订后的1982年宪法。说到这里，那么问题来了，有谁知道是先有宪法还是先有国家呢？我来。不用了，两种都有。先立宪法再有国家的叫建构性协商立宪，比如苏格兰和英格兰等合并成联合王国，先拿出宪法，人家才愿意合并，这才有了现在的英国。再比如美国，美国成立于1776年，但美国的第一任总统1789年才上任。为啥？因为1787年美国宪法才刚刚出炉，在此之前13个州各玩各的，根本算不上一个国家，什么中央政府，什么三权分立，呵呵。所以我们常说，没有美国宪法就没有美国。而先有国家再立宪的叫入主型协商立宪，比如中国这样自古以来就一直存在的国家，又有几千年的文明史，立宪却是近100年才出现的新鲜事儿。如果按照美国的那套宪法理论，硬说没有中国宪法就没有中国的话，那就滑天下之大稽了。所以中国嘛是早就有的。因此在传统中国向近代国家转变时，在那立宪的建国时刻，就既要考虑已有的文化传统，又要考虑时代的新要求，绝不能从别人那里生搬硬套。这一点特别体现在我们别具特色的宪法序言中，上承古典传统，下启近代转型，把革命与建国的历史处境和目的言简意赅地勾勒出来，表明走什么路、打什么旗、奉行什么原则，那可都是历史沉淀的结果，不是专家们闭门造的句。全面推进依法治国是当前的头等大事，要办成这件大事，就要坚持党的领导，坚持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制度，贯彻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法治理论。可以说，宪法没有好坏之分，只有合适与否的差异。我们需要的不是某国某国那样的样板宪法，而是最适合本国国情的宪法。